开啦！猪脚吞足鸡调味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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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， 你呀，我是咖喱萨瓦，欢迎加入到迪卡的频道，欢迎来到迪卡的频道。这个时间真正是就无可能出现呢。大家晚安哇！台湾生日快乐！喂，快点快点！今天猪猪负责的年份是2006年到2007年的这个年份，带大家梦回一下我们当年华语乐团非常非常具代表性的几首歌曲，没有错。既然来到本频道，你们就必须接受所谓的跳痛。
我们的尼亚帮我们准备了非常多脍炙人口的日文歌曲，来到了猪猪频道，你们就必须感受一下什么叫做跳童，知道没有？更感谢奥宇先生的邀请，お疲れ様，与时俱进，来我们2006年梦回当时的年代，第一首歌献给大家，《隐形的翅膀》。兄弟啊，真的是哇！我真的很难得这个时间可以出来，我好开心，我好兴奋，我好欣慰。各位兄弟，真的是我朱迪卡，谢谢大家，以及台湾生日快乐，双十节快乐，大家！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闪泪光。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，飞过绝望，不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。我看见每天的夕阳也会有变化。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，给我希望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，追逐的年轻的身多嘹亮。我终于翱翔，用心凝望，不害怕，哪里会有风就飞多远吧。谢谢大家。首先第一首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华语乐团的张韶涵《隐形的翅膀》，这首歌来自于2006年。虽然说 Angela 已经到对岸发展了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子的她，不管在哪里都有办法发光发热的，是不是大家？隐形的翅膀献给大家，献给台湾。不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，我看见每天的夕阳也会有变化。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，带我飞，给我希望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开花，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。我终于翱翔，用心凝望，不害怕，哪里会有风就飞多远吧。隐形的翅膀，让梦很久比天长，留一个愿望，让自己想象。谢谢大家，看到好多面线兄弟以及新观众们，以及咪朋朋们，还有时差好朋友们谢谢你们聚集在猪猪的频道。今天很难得在这个晚上可以小小的短短的出现30分钟，然后很珍惜现在这个时光，但是我们1分1秒都不能错过。对，快点，我们下一首歌献给大家。我的推，我的妹，在2006年发行的《我要快乐》，兄弟们应该听到腻了，我知道但是呢，一旦讲到这个代表性的歌曲，怎么可以没有阿妹呢？是不是？献给大家，阿妹在2006年发行的专辑，其中一首歌《我要快乐》，超赞赞。
又被爱上了一遍，无所谓，当作成长。刚刚走开的人，烟还点着，味道却淡了。我并不是天生爱寂寞，却比任何人都多。就算把世界给我，我还是一无所有。我要快乐，我要能睡得安稳。有些人不抱了才温暖，离开了才不恨我，早应该割舍。我要快乐，哪怕笑得再大声。心不是了的，全都是假的，只有眼泪是真的。谢谢 B 朋友们以及今天参与本活动的非常厉害的美声 B 朋友们，大家都给他们掌声鼓励鼓励，超赞赞的。把从前想了一遍，谢谢了伤我的人，像做了官的人没容余生，听了都不能。我并不是天生爱寂寞，却比任何人都多。就算把世界给我，我还是一无所有。我要快乐，我要能睡得安稳。有些人不抱了才温暖，离开了才不恨我，早应该割舍。我要快乐，哪怕笑得再大声。心不是热的，全都是假的，只有眼泪是真的。我要快乐，我要能睡得安稳。有些人不抱了才温暖，离开了才不恨我，早应该割舍。我要快乐，哪怕笑得再大声。心不是热的，全都是假的，我的决定是对的。哦，凯莉丝，你还好吗？睡得安稳吗？爱美丽、杨洛，谢谢聚集到猪猪频道，还有 Yuta， 哇，今天的 B 朋友们都辛苦你们了，谢谢你们啊！圆圆也来了，谢谢你们。推荐给各位我的妹神，我的华语，不是华语，对不起，华语，我变成台湾国语了，救命！以及我们的下一棒非常非常可爱的 B 鹏鹏，亚贝特也来了，谢谢你们。不晓得我们这一次歌回的声音的大小 balance 一嘎嘎的寿命呢？因为最近疯狂在录音吼，所以说我们就是OBS 以及录音系统的切换，我不晓得现在大家听到的 balance 怎么样。对，如果有需要调整的，务必要跟我说一下。对对，华裔美丽。还要去烫 MV 的卷发吗？好潮啊！不要抓我的那个，我最近练台语练到失智了。然后，总之啊，时间不多，对，然后很开心可以跟大家一一介绍我非常非常喜欢的2006年到2007年代的这些华语女歌手。接下来我们下一位也是非常非常指标性的，这一位也是非常天后级的，一定要介绍给大家。2002有一种悲伤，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
啊，不过当阵阿令刚出道，2006年阿令刚出道，失恋无罪哦哈，所以有一种悲伤是比较我们后面这几年的歌哈，虽然说现在没有办法介绍到，但是呢，来我们出道这首歌也非常具代表性，失恋无罪 ，Let's go。你说我对你紧紧跟随，你觉得疲惫，你一句话就逼我撤退。没想到你说最近选择一个人睡，我忍住眼泪，我忍住眼泪。孤独万岁，失恋无罪，谁保证一觉醒来有人陪？我对于真心早有预备，还不算太黑。独身万岁，失恋无罪，爱不够爱你的人才受罪，用过去悲伤换来自由，难道不珍贵？一个人崩溃，不是在犯罪。你说我对你紧紧跟随，你觉得疲惫，你一句话就逼我撤退。没想到你说最近选择一个人睡，我忍住眼泪，我尊重眼泪。孤独万岁，失恋无罪，谁保证一觉醒来有人陪？我对于人心早有预备，还不算太黑。独身万岁，失恋无罪，爱不够爱你的人才受罪，用过去悲伤换来自由，难道不珍贵？一个人崩溃，不是在犯罪。一个人崩溃，并不是在犯罪。孤独万岁，失恋无罪，谁保证一觉醒来有人陪？我对于人心早有预备，还不算太黑。孤独万岁，失恋无罪，爱不够爱你的人才受罪，用过去悲伤换来自由，难道不珍贵？不是在犯罪，一个人崩溃，并不是在犯罪。哦，谢谢我们妮妮加入了5个月的仪式组总裁，天哪，真的5个月了耶！感谢感谢，谢谢你们，失恋无罪。这首歌因为需要极高的肺活量，很担心大家听到破音，所以我刚刚是距离我麦克风50公尺之远，请不用担心。50公尺是我们频道的一个内梗。对，50公尺哦，对对对，就这么远哈，训练我的肺活量。谢谢大家，阿令的出道神曲《失恋无罪》。
OK， 时间来到7:46， My God， 来快点，我们要梦回2006年，紧接着是我们2007年，我们又回到了阿妹的怀抱。对，阿妹，就很偏心阿妹。对，超喘的。我刚刚其实，在歌回开始之前，我还在重训，超级重训。对，什么碰音，我精密干练，谢谢大家。来，我们要梦回我们阿妹的怀抱。谁叫她是我的推，我的妹？如果你也听说，献给大家。那个时候好像算是阿妹的低潮期吧，超赞的一首歌，也非常具有代表性。我的妹，哦。突然发现站热好久，不知道要往哪走，还不想回家的我，再多人陪只会更寂寞。许多话题关于我，就连我也有听过。我的快乐要被认可，委屈却没有人诉说，也把信仰从般剥落。那掉风味剩下什么？为什么脆弱时候想你更多？如果你也听说，有没有想过我？像普通旧朋友，还是你依然会心疼我？好多好多的话想对你说，悬着一颗心没着落，要怎么附和？舍不得，有我可奈何。如果你也听说，会不会相信我？对流言会附和，还是你知道我还是我？跌跌撞撞才明白了许多，懂我的人就你一个，想到你想起我，伤口依然热。我一直觉得这首歌好难唱哦，我永远都唱不好它哎。那个妹的肺活量怎么回事？许多话题关于我，就连我也有听过。我想我宁可都沉默，其实反而显得做作，也把信仰从般剥落。那掉风味剩下什么？为什么脆弱时候想你更多？如果你也听说，有没有想过我？像普通旧朋友，还是你依然会心疼我？好多好多的话想对你说，悬着一颗心没着落，要怎么附和？舍不得，有我可奈何。如果你也听说，会不会相信我？对流言会附和，还是你知道我还是我？跌跌撞撞才明白了许多，懂我的人就你一个，想到你想起我，伤口依然温热。如果你也听说，有没有想过我？像普通旧朋友，还是你依然会心疼我？跌跌撞撞才明白了许多，懂我的人
起我，胸口依然温热。如果你想起我，你会想到什么？大家晚安，很难得出现在这个时间，但是我们很像快要 say goodbye 了。是的，来自阿妹2007年的代表神曲，那是你嘛有听讲，听人讲过，应该这样翻译的吧？好难翻哦。猪猪最近在筹备专辑，任何的东西都想要把它那个稍微的台语翻译过来一下。台语真的超深奥的，而且我跟你们说，我原本其实2006年到2007年的这些歌，我原本想要找台语歌曲，但是我发现那些年代的歌曲产出的台语歌真的很少，然后我会的基本上是没有，所以干脆放弃。我还是好好的就是介绍一下那个年代我心目中的天后们，以及我心目中的神乐团。来下一首。哦，神乐团代表初代 FIR， 没错，一定要强调初代 FIR。谢谢你们，你有多猛？我不知道我猛不猛，但是我觉得现在出现在这个时间的我真的很猛。对，那个时代的天皇天后真的很多。献给大家月牙湾。敦煌天空的沙砾带着我们的记忆，我从半路看回去，这星光慢慢好弯曲，梦想穿过了细雨，包含了多少的诚意，爱情像一本游记，我会找寻它的比喻，看月牙湾下的泪光在丝路之上被遗忘，是谁的心啊孤单的留下，他还好吗？我多想爱他，那永恒的泪凝固的一句话，也许可能蒸发，是谁的爱呀比泪水坚强，轻声呼唤就让我融化，每一滴雨水演化成我翅膀，向着我爱的人追吧。我们追不回初代 FIR， 但是那些歌永远留在我们的记忆。好赞好赞。梦想穿过了细雨，包含了多少的诚意，爱情像一本游记，我会找寻它的比喻，看月牙湾下的泪光在丝路之上被遗忘，是谁的心啊孤单的留下，他还好吗？我多想爱他，那永恒的泪凝固的一句话，也许可能蒸发，是谁的爱呀比泪水坚强，轻声呼唤就让我融化，每一滴雨水演化成我翅膀，向着我爱的人追吧。追吧
问说你在唱什么嘴巴？是谁的心啊，孤单的留下，他还好吗？我多想爱他，那永恒的泪凝固的一句话，也许可能蒸发。是谁的爱呀，比泪水坚强，轻声呼唤，就让我融化每一滴雨水，烟火成我翅膀，向着我爱的人追吧。刚小拉唐吉玛桑送出了5个汇集，唐吉玛桑没被地法你感动，谢谢。嘴边了一份最佳，好吃。好的，说时迟那时快，我们时间来到了7点57分，剩下最后的3分钟，来，最后3分钟是要创啥回嘞？来，无唔对，咱感谢咱吼，今仔日迄奥义先生的邀请，咱奥义先生有授权吼，有授权，我哋工商户时间是可以的，吼是可以的。咱工商户的物件是啥货咧？来，就是这，来，就是这个。咱比赛季演唱会伫后礼拜六10月18号要开演咯，盘下吹咧。有没有感觉来到我们地下电台？哦，我们地下电台通常都是下午播出，对，我平常开台时间也都是在下午，没有错，对。但是现在呢，没有错，我们把地下电台挪到下午这个时间，来啦，谢谢奥先生授权。我们下个礼拜6即将有 V-Stage 演唱会在我们高雄流行音乐中心盛大演出。那目前我们还有少量的 VIP 票券正在贩卖中。你若是想要嘿胖胖的买水，嘿，什么买水？第这买水吼，胖胖的买水，第这买水吼，再快一摆，胖胖的买水，第这买水吼，看起来好怪，再看一眼，看起来好怪哦，再看一眼，对，就这个。VIP 票券给大家吹了 k 好不好？谢谢大家。我们下方资讯栏都有非常多详细的资讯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今天一起我们欢聚在我们7点半到8点这段时间，带大家梦回2006年到2007年的金曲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迪卡屯主机。你若是有闲下晡会当来催我哦，感谢各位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好。それでは間もなく我们要降落到下一棒亚非特的频道了。それでは間もなく亚非特の枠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ので、シートベルトしっかり締めてくださいね。我们即将到亚非特频道，5秒之后马上降落。5、4、3、2、1，台湾生日快乐，双十节快乐，大家拜拜。